似无量心。宁静是最好的静修，清净才能无染，清净无染，宁静致远。坐得下来的人，他一定站得起来，能够安静的人，他一定会有精力。浪费时光的人，他的生命是短暂的。努力精进的人，他的生命是无限的。学习佛法的人，他的智慧是永恒的。能够自己化解烦恼的人，能够自己消除业障的人，他就是拥有神通的一种。你想不通，他能想通；你消不掉业障，他能消掉。他就比你有神通。神是什么？精神。通是什么？想得通。一个人在精神上能想通，不就是有神通吗？伤害众生如害己，利益众生也为己，慈悲众生心欢喜，喜舍人间大愿许。学会解脱烦恼，你就能远离无明。学会解脱无明，你不就是脱离业障了吗？解脱了无明所造业障，心里明心见性，你不就拥有了功德了吗？没有了无明烦恼，你就是在修般若智慧，正信正念地修下去，你就能得到正等正觉的果位。为名为利，玻璃心，一碰就碎，真寒心，放下看破，出离心，彻悟红尘，见明心。修心很难，因为你的愿力还不够，所以你觉得难。有人说，修心很简单，就是因为他有自己的境界，他能够用四无量心，控制自己的心，勇敢地去战胜自己内心的私欲。说修心很简单的人，因为他能够克服内心的欲望，他对世界上所有的事情都无所谓，并能用慈悲喜舍来衡量，他就拥有了四无量心。师父教你们一个解脱痛苦的方法，在自己苦的时候，要经常想着别人的痛苦，要多感受别人的苦难，把别人的苦难当成自己的苦难，你就会拥有菩萨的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，你自己内心的痛苦就会顿时减少，因为菩萨的慈悲力量会让你马上减轻业障，变成帮助你克服自己痛苦的力量。经常告诉别人一句话，观世音菩萨一定能救你的。其实这句话，你让别人坚强，你自己也会变得坚强和有信心。努力修吧，弟子们，
菩萨天天在看着我们，在救我们。这种力量只有信佛的人才会有，而且这种力量是金刚法力，会让你解脱一切烦恼，离苦得乐。左厌右烦伤自己，无明遮心不见底，学佛修道归一心，看破红尘放下情，拨开云雾见天晴，无常如梦是泡影，学佛找寻如来心。